穿鞋啊！你可轻点啊！出去放炮了。别那个，注意点衣服啊！注意点衣服。注意点衣服，给你吃一下大眼的呀！朋友们啊，这过年你说还能少了放炮吗？我给你们瞅一瞅啊，俺家这整了多少炮，全是我妹夫啊给孩子买的。你瞅瞅，这都不算啥啊！一会儿进仓房给你们瞅一下子呀，给你们瞅一下子啊！你们看看我妹夫这行不行事？年年整了啊，多少炮？你瞅瞅，这几个烟花，这是4个啊！你说，这还有俩，然后过年那天还放了呢，朋友们。你说这老仙炮了。那个你就打。哎呦我去！你这全是，这是今天新买的，儿子今天出名。这个老鼻子了，朋友们。快点，谁点呢？你去。那你得罩子呀，给一个罩子的，一个点的，快点。得照着啊，点完咱就跑啊。这好像是呲花，我感觉它不是那啥。应该是吃花，面在那儿。哎呦，那面那么长的没事儿。你给我吓一跳，你得。快躲了啊！这个不知道是响的还是吃花。这个好像雷管呢，里面都躲了点啊，这个。呲花，呲花没事。长得跟雷管的那吗？我天！这烟。小吃花。那你得把那后边那个啥玩意儿去了，你那管拿了吧？我爸还整出来了，不是。哎我天！这家伙挺来劲啊！哎呦我去！这小炮挺好啊！啊！我就说这是我最相中的。这个是你选的啊？这小炮都我选的，这是我最相中的那个。那这个你选的真行。它是最沉的一个。不，顶上那不有线吗？吧？这玩意儿可响啊！躲了点啊！这个可是穿天猴子。哎呦，大穿天猴，这个是。哎呦，旋转陀螺。我去，这个是制造烟雾弹，烟雾弹这是。眼神不行，他没对准。没戴眼镜。眼睛开始不聚焦了。哎呦！雾气缭绕。进屋了，你先进吧，快点，你先进扔进去完你就脱鞋进去了。没放了，朋友们。没放了。我出去。玩完了就开始吃，朋友们啊。他们也都搁那个，就是就看看恼火，冻完了，刚才属于。头2天就是要过年头。他们几个唠嗑，我给你们瞅瞅我家的，看看现在都有啥。才6块钱一斤，你看6块钱。毛克。后边冻梨。它就涨价了。这是什么玩意儿？吃完那汤完了就涨价了。还有胡萝卜。胡萝卜你爸吃。啥都有，反正乱码七糟的。咱们大伙儿在这坐着围着吃，现在都吃不动了已经。一开始看斗地主。